观众朋友，晚安，您好，欢迎收看1900重点直播，我是新化，为您新闻划重点。今天呢是清明连假的首日，不过连假期间，由于昨天的 7.2 强震，其实蒙上了一层阴影。截至目前为止呢，还有许多救难人员不辞辛劳的正在花莲太鲁阁地区，还有其余的地方进行救灾工作。不过我们要带给您最新的灾情会诊讯息。首先呢，我们还是要再聚焦花莲地区，根据刚刚稍早我们收到的讯息，昨天在花莲其中一名失联者，当时是跟着女儿还有太太正在进行登山，在小追路步道。不过刚刚稍早救难人员已经接触到他，发现他已经不幸在土石当中倒卧，没有生命迹象。稍早四点多大体已经移出了，而这也使得目前呢，根据灾害应变中心的最新的统计数据，在这一次的震灾当中，罹难者已经上升到10人，而受伤的有1067人，受困者还有660人，失联者有38人。而外界就想问，660人究竟是受困在哪里？这可是非常非常惊人的数字。而根据我们的了解呢，主要都是集中在太鲁阁地区以及中横这个路段。我们首先要带您看到的失联资讯当中呢，其实38人呢也是集中在太鲁阁地区，其中呢在九曲桥精英酒店的相关人员跟员工大约有30人还是失联的，而在沙卡当步道也有5人，这当中呢两名大人三名小朋友目前都还联系不上，而在慈恩站的东伟公司也有两个人找不到人，以及中和矿场还有一人持续失联当中。而这38人呢都是当地的警察局报案登记在册的人数，所以接下来地震已经过了一天又一夜，今天又要进入第二夜了，救难人员正在与时间拔河，希望可以赶快寻找出这些下落不明的人了。而持续搜救进度还在加紧进行的，还有善后的进度。我们带你看到的就是在花莲东大门夜市旁边的天王星大楼，昨天陆陆续续呢已经救出了最后一名罹难者的遗体，这位老师。而现在呢，外界就要来讨论了。很明显，大家可以看到，这天王星大楼你要修复已经是不可能了，几乎是满目疮痍，而且结构主体已经出现严重的破坏，而且在花莲当地其实余震不断，都相当的有感，这导致呢4月3号下午的时候，整栋大楼的倾斜大概是4.6公分，但是呢在4月4号上午的时候，倾斜程度就会来到了6.5公分，而当地的土木技师就非常忧心，如果呢这垂直的倾斜程度来到8公分的话，恐怕呢整体结构会不保，对于搜救人员还有附近的居民来说都是一大的威胁，没有办法安心，所以接下来就要讨论天王星大楼到底要如何来进行拆除。而今天检调呢也出面来到了天王星大楼的现场，他们呢其实透过这个钻取机钻取了建筑结构的混凝土，要来厘清里头的材质跟密度跟污毁的状况是否有关联性，而且还要厘清其他的重点。我们可以看到这天王星大楼它是向前倾倒的，而在它还完好的时候，它这个一楼的结构呢其实是主要由柱子来支撑，楼下是烟酒行还有一些营业场所，会不会是因为缺乏足够的柱子支撑所以导致它正面倾倒？同时也要厘清这个建商在施工的时候它的钢筋的数量足不足够，有没有按图施工，来厘清这栋大楼在旁边的老旧大楼当中为何唯独它会出现垮塌的现象。穿好装备，搭着云梯车靠近大楼，工程人员拿起工具开始测量，检察官也前往现场勘验。那还没有开始啊，那我们有调查结果之后会请发言人统一发言好不好？花莲7.2强震造成严重灾情，其中花莲市区影响最严重的就是在轩辕路上的天王星大楼，住在7楼的康姓女老师不幸身亡，但人员被救出后大楼还是持续倾斜。晚上县府赶紧运送砂石及消波块来稳定基座，防止继续倾斜。4号一早8点，花莲检方抵达现场，会同土木技师人员勘查采证。就是说，先进行整个建筑物倾倒方向基础的稳固。那我们调来了32块的消波块，把整个坡脚的稳固先稳固住，避免说下一波地震，确保人员的安全。但天王星大楼确定半岛，一定得要拆除。土木技师一早也配合检调，在拆除前先取样。
求得它混凝土的一个强度。那至于后续在拆除的过程，我们还会把整个钢筋的一个数量做一个完整的确认，以便后续我们去做结构分析，判定一个建筑物的强度是如何，有没有符合当年的法规，跟有没有按图施工。虽然已经有稳固建筑物，但余震不断，还是得要尽快拆除。民众想要重建家园，恐怕还得要再等上一段时间。 TVBS 新闻综合报道。好的，那么观众朋友呢，天王星大楼接下来何时会进行拆除呢？根据了解呢，其实在经过相关的结构设计制定拆除计划之后，时间点可能最快就要定到在周五就会开始进行拆除了。而现在呢，其实有很多建筑师已经有一个初步的判断，他们说天王星大楼呢，在它还没震垮之前，它整体的结构其实呢，一楼的柱子觉得有剪断错位的情况，所以才会朝正面来倾倒。而过去还有这一次呢，在花莲震灾当中被震倒的这些房屋，其实有几个共通性。第一个就是它的屋龄老，第二个也就是楼层高，再来呢就是一楼都是以柱子作为支撑的主体，所以呢类似的建物它的这个结构安全性现在也被打上问号。不过随着救灾还有拆除的动作正在引领当中，其实附近的店家碰到了天灾基本上是没有生意可做的，所以呢附近的店家呢反而没有灰心丧志，甚至餐酒馆呢也见到了救难人员的辛劳，也纷纷在自己店里头来挂起加油的看板。怪手抓紧时间清理碎石砖块，紧邻花莲市天王星大楼拆除工地的餐酒馆特意用电子看板写着平安就好，不要放弃，花莲加油，并谢谢救难人员无怨无悔的付出。老板感叹今年国旅业绩原本就掉了三四成，地震发生后恐怕连一成都不到，目前就是连进去整理都还是没有办法，那员工目前也都暂停在家等待消息这样子。目前天王星大楼位移距离超过6.5公分，如果倾斜达8公分，恐怕会瞬间倒塌。花莲县政府建设处从月眉调拨32个消波块，并且从美仑溪运来至少150车次，共1500立方公尺的土方要进行加固，让拆除大队顺利作业。除了集结资源外，人力更是关键，因为不少游客一早就进入台八线、中横公路、苏花公路等山区，强震过后通讯断线。许多着急的家属电话不断狂扣消防局，短短几小时内报案数量就至少200件以上。这些的电话的量已经都真的是爆线，报道说我们全员就已经停休回局，全面的应战，甚至于都溢流到灾疫面中心来，一通接一通，一通接一通，那就是报案的数量就是那么庞大。花莲县消防局第一时间就要求我们外勤同仁全部停休，所以我们现有的387名警力全部投入，那总共有7个县市176位各县市的特搜人员也投入这次的救灾。花莲消防局人员守候灾区几乎彻夜未眠，国军第二作战区也派遣兵力协助救灾任务，全台总动员抢救花莲赈灾。 TVBS 新闻洪富华、刘婷婷在花莲的采访报道。而在花莲，很多民众的屋毁或者是建筑结构已经判定成危楼，没有办法再住了。而这些灾民们呢，接下来又该何去何从？罹难者的遗属要如何抚恤呢？今天陆陆续续相关的赔偿已经出炉了。我们带您看到呢，花莲县的灾害救助金针对死亡补助20万，失踪也是20万元，重伤10万。那么呢，会需要迁移走的这些受灾户，一个人是2万块，而加上中央还有其他的赈灾基金会给予的补助，像是中央死亡也是给予20万，失踪也是20万，重伤5万，那么迁移必须离开家园的人是1万，那么赈灾基金会呢给予死亡的抚恤较多，是40万每人，那么呢失踪的也是40万，重伤的部分是10万，那么必须迁移的人是给予1万块钱的补助，而其他呢还有多多少少不无小补的这些灾害的救助社福机构，希望能够帮助他们渡过难关。不过今天在说明会上，其实有很多的受灾户忍不住红了眼眶，因为他们奋斗十几年的家在一夕之间天摇地动就这么没了。他们认为这样的补助其实虽然能够解决眼前的生活问题，但长期来看
家园的重建也让他们千头万绪，不知道应该要如何处理，希望政府能够多多帮忙。情绪激动讲到爆哭，不只是因为自己的房子没了，身为大楼主委，看见邻居不好过，更能感同身受。他是一个单亲，带一个小孩4岁，不止家当几乎全没，连最基本的生活用品也不够。他说他小孩4岁，他连鞋子都没有得穿，所以我不知道什么样的补助对受灾户是有利的。花莲7.2强震造成花莲市区多栋大楼倾斜，许多店家住宅损失惨重。剧烈摇晃下，物品倾泻而出，伴随恐怖声响，天王星大楼一旁建物灾情严重，店家没了生财工具，居民们更是无家可归。好，都后来盖了一个爱心宅。民众紧急到学校避难，县府也召开救助说明会。补助分为4种情况，有死亡、失踪、重伤，最高一人40万，还有安迁或专案会赠助核发不同金额。除了补助针对危险建筑，也实施紧急评估机制贴单列管，同时地价、房屋牌照等多项税收也能申请减免或免征，但灾民却不买单。补助的项目几乎没有什么到位啊，就是你说真的补个5万块，你能够在外面生活多久？毕竟大楼里不单单只有屋主，还有租房房客、店家老板，大家状况不同，而且有些人连房子都进不去，家当没拿就要被拆。至少你盖个集合式住宅，有冷气、有水电的，先让我们暂住，那之后再来规划一个重建的一个问题。啊，现在是看起来是让我们各自搞找各自的家。居民认为生活起居都难以照料，更不敢想象未来的家园重建。TVBS 新闻综合报道。而昨天大家聚焦的是天王星大楼的受灾户，里头呢有住户也有租户，那么租户可能要另寻租屋处，而住户呢该何去何从要持续的来追踪。而同样面临相同窘境的还有这一处统帅大楼的住户，您看到地震过后呢，他们一楼的梁柱已经出现了这水泥结构玻璃钢筋外露扭曲，已经不能住人了，而且现在呢已经贴上红单，判定统帅大楼就是危楼。而今天很多住户呢，大家都把握时间哦，赶到当地去拿家当，但是他们也是相当的害怕，不晓得到底应该要去哪里才好。同时呢，他们也希望能够掌握时间，在这大楼结构真的出现崩塌之前，把之前的像是家电、冰箱、电视机、换洗的衣物、贵重物品，能搬多少是多少。因为成为危楼要拆除之后，恐怕要再回家就会很困难了。而且同时呢，花莲县府也展现超高的效率。昨天呢，在这一处北滨街的民宅，他们才倒塌，在昨天下午的时候就开始进行动工拆除。今天我们的记者到现场，其实呢，基本上建筑体已经不复在，希望能够加速后续重建的工作。危楼红单张贴在一楼梁柱上，只见许多住户来来回回把电视、冰箱和日常换洗衣物统统搬到一楼集中整理。花莲市明里路上位于花莲医院对面的统帅大楼被强震震到水泥钢筋断裂，恐怕再也回不去了。楼梯都不太能走啊，对啊，它都里面都钢筋都跑出来。大概从11点到现在就开始有人陆陆续续在搬，今天列的蛮多的，就基本上一二楼都好像是断电的状态。早上10点多，住户收到通知，赶忙回家。爬楼梯速度太慢，而且大楼结构破损，状况不稳定。有人干脆直接把行李抛下一楼，或者用吊挂的方式省时间。因为里面的钢筋都已经能卡起啊，能拆出来，不能爱拆掉，因为大部分看大部分吼爱拆掉，安全问题我弄叫讲，应该你挂地方就挂地方出来，用这个这分流的，还是讲一定要带弄个配合的。回顾2018年2月的花莲大地震，当地也有一栋统帅饭店严重受损倒塌，最后无奈结束营业。这次同名的统帅大楼也出事，住户无奈回应，目前暂时无家可归，还不知道下一步该怎么走。TVBS 新闻高世宏在花莲的采访报道。而花莲强震的过程当中，不止太鲁阁，还有花莲地区
受到了强烈的震波影响，满目疮痍。其实呢，在中横公路的第一端，从南投段进去，您可以看到今天呢，有200位的搜救队员也在持续的挺进当中。而在中横这里本来就是地质脆弱的地区了，但透过救难队员空拍镜头，您可以看到本应该翠绿的山壁，现在变得灰蒙蒙一片。而依稀可见，这蜿蜒在峭壁上的道路呢，就是原本应该能够让人车通行的中横公路，可是现在呢都变得灰头土脸，完全没有办法经过。而且他们在挺进的过程当中，时不时还会碰上落石或者是土石崩塌的状况，所以现在在中横当地其实是非常危险的。尤其是金横隧道这里落石不断，在挺进的过程当中，救难队员还发现有2辆客车已经被砸到变形，而车上的人伤亡情况现在是不明的。这一幕真的太震撼，空拍机拍下强震后的花莲，这里是灾情最严重的地方之一，中横公路沿着燕子口步道旁的进横隧道上方飞行，本该是一片美景，现在到处都是大小石块，山壁也都有崩落痕迹，沿路护栏被落石砸得歪七扭八。再放大看，竟然有一辆银色轿车跟黑色轿车停在这，车顶车体明显变形，一辆甚至车窗全消失，另一辆半个车身都在碎石堆里，有没有人受困呢？这也是搜救队想知道的。因为再把镜头拉远一点，搜救队跟大型机具还远在另一个隧道口，中横公路搜救行动真的困难重重。那现在的状况是，到 ECU 这边应该是摊方面积太大，所以进度卡在这。灾后救援行动火力集中在中横公路，摊开整条路线来看，燕子口受困的12人自行逃生到安置地点，刚共鸣隧道2辆巴士、35名精英酒店员工中午12点救出7人，第二名隧道则是4人受困，在不远处用空拍发现2辆车，有没有伤亡至今无法确定。再来则是9区洞29人待救中，中横公路截至下午5点已经高达600多人受困，花莲累积10人死亡。目前搜救队的部分就是用徒步的方式，从这一边越过摊方的部分进去，把人给带出来。路断了，只有空拍机可以掌握状况。明隧道里的受困民众一看到空拍机，不断挥着红旗，希望可以来救救他们。终于在下午4点半全数撤出，但在小蕨里步道传来不幸消息，找到一名联系民众被落石坍塌活埋，搜救人员救出并把遗体搬下山，搜救行动正在加紧脚步。毕竟一刻没获救，对受困者来说真的好煎熬。TVB 的新闻综合报道。7.2强震之下，大家刚刚看到的是山河变色，中横公路呢现在可以说是完全不是人通行了，不适合人员经过，因为非常的危险。而同时呢，中横公路往东部的这一段，特别是太鲁阁的地带，其实有600多人受困在当地，很多呢其实是在精英酒店的这些住客，或者是山岳湾的住客以及登山客，不过更多的呢还有很多员工在通勤的途中也碰上了大地震，暂时躲避在九曲桥路段的隧道里头来躲避落石。而根据了解，其实精英的员工呢，在昨天有3个人抢险，他们是走路走到了饭店，告诉饭店的所有者向外求援，说很多人都受困在当地。而且呢，由于他们为什么需要人家抢险走出去，是因为在隧道里头根本是没有讯号的。而其实今天陆陆续续员工都已经获救了，那么就有精英酒店的员工看到了负责人激动落泪，而他们回想到当时发生的当下一阵天摇地动，他们乘坐的小巴士呢已经不听使唤了，但是他们巴士司机非常非常的有经验，就立刻把这个车辆靠到靠近山壁的位置，尽量避免被落石砸中。可是很不幸的，还是有其中一辆小巴士被落石砸中，而其中一位幸存者女员工，她就不断的哭泣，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她眼睁睁的看着她旁边年仅17岁的同事被落石砸中，一开始没有声音，后来才发现原来是他痛到晕过去说不出话，因为他的双脚被落石砸到骨折，所幸现在他们终于脱困。现在最痛的地方是哪里？右脚脚踝折断了。右脚脚踝，左脚也有吗？左脚也是。精英酒店一名男性员工躺在交通巴士走道上，他的左脚被落石砸到骨折，身上还有多处伤势，搜救队员紧急帮他固定包扎。好消息是他意识清楚，还能对话。哦，好，你不要动。
历经生死的一瞬间，好不容易获救，有女员工在一旁因为惊吓错戏。在狭小的中巴里面，救援空间小，还是得把握救援时间。35名精英酒店的员工全数救出，总共2人轻伤，1人重伤，但每个人受到的惊吓都无法想象。我刚刚要进民隧道，我车头进去以后，我后面被砸到了，所以我车头都翘起来。就是整个一片黑暗，然后我们全部安静，然后就是一直呼叫这样，然后就是不知道怎么办，连手机都是火。都是抖的，一直这样落下来，一直落下来，然后什么都很怕。播放当时落石砸下后车内录到的声音，本来坐在隔壁的同事骨折受伤哀嚎，但自己也无法动弹，车内一片惨况。一如往常的搭交通车上班，结果在台八线民隧道遇到强震落石，中巴交通车被砸到不成形。3号发生地震后，就确认精英酒店35名员工失联，搜救队展开救援行动，先是出动空拍确认员工们的位置，所有人在地震后隔天下午成功获救脱困。TVBS 新闻苏凯晨、张宇曼 SNG 小组花莲报道。好，观众朋友，陆陆续续呢有受困者被救出来了，那么也有很多灾民呢都是先安置在中华国小的室内体育场，是临时收容所，而各界的爱心其实也涌入了中华国小，甚至今天灾民的晚餐有人帮忙加菜，出现了龙虾的菜色。想请我们交给在现场的记者玉轩。好，花莲强震呢，其实哦，让许多的民众成为受灾户，所以说呢，其实他们无家可归之下呢，就是涌入了中华国小这里。可以看到呢，后面是有很多的帐篷，他们就是把这里当成临时的住宅。好，可以看到呢，在晚餐时段呢，其实哦，现场也是有许多的这个善心的民众、企业还有餐厅是提供了澎湃的便当。可以看到呢，才刚刚送来的竟然是龙虾便当，里面还有非常多的海鲜，是就是要给这些受灾户吃，希望说呢可以透过美食来抚平他们的心情。马上来问一下民众怎么说。请问一下，今天看到这样的便当感觉如何？有点蛮惊讶的。怎么说？我刚开始以为是给工作人员的餐点，对，那我刚刚一问之下，他们说是给我们安置的人民吃的民众吃的，所以有点被吓到。对对哈，好，可以听到呢，其实民众真的都是被吓到了。好，那么除了呢这个便当之外呢，也可以看到现场哦，竟然还有呢满满的手摇饮，也是没有缺席。好，那么如果呢不吃海鲜，现场也是有这个满满青菜还有肉的这个便当，来让这些受灾户来做选择。那么也是期盼说呢，让这一些这个美食还有饮料呢，也是让这些受灾户在这里。纵使呢是暂时无家可归，但是呢胃都是被美食给喂饱饱的。好，这龙虾的便当呢，大家看的是豪华的菜色，但是不晓得大家心里面是不是也会觉得暖暖的呢？真的是台湾人都会发挥人饥己饥人腻己腻的精神，希望能够抚慰这些受灾户受伤的心灵了。而同时呢，我们要带观众朋友继续关注到的是，刚刚为您报道的是太鲁阁精英酒店的员工受困受难的经历，陆陆续续脱困了。而我们还要看到的是，太鲁阁当中还有另外一间的山月村饭店也有百人受困，而当中有许多的外籍旅客，甚至呢还有亲子旅客，他们直接就在地震当下目睹了山崩飞沙走石的景象。不过此刻呢真的是为母则强，这一位住客呢立刻抱着自己的孩子狂奔逃离现场。就在地震发生当下，山上的游客们都还惊魂未定，却马上就看到后方的山体开始崩落。游客见状急忙逃命，有妈妈抱着小孩子跟着好几个人一起往外逃生，惊险场面宛如电影般。当天大批游客聚集在门口，却没想到因为道路中断，受困在山上一整晚，而且还余震不断。我们上面饭店的客人跟员工的话都蛮安全的，对，都很安全。可是食材的方面的话，可能也是会两三，再撑个两三天。
有一部分员工先试图下山求援，幸好有他们向救难队员说明路况，才能顺利挺进灾区，把受困的游客们一一带下山。山岳村包括多名外籍旅客在内，85名住客和20名员工已经全数脱困。昨天留的那个主厨啊，他有留字条，把所有员工留住的电话通通告诉我们，而且报告说85位客人平安。对，他们都知道我该把怎么保护我们，所以我们都觉得非常的安全。拿出当天在里面拍下的照片，一张比一张更惊悚。这几乎跟房子一样高的大石从山坡上滚下来，导致好几栋木屋被砸毁，幸好没有造成伤亡。对，就是路途都是很多，我们大概停了大概3-4个点，都是的确都有落石下来，而且都有砸到一些车辆。就是因为余震都还是持续都有，所以落石的部分其实都还是持续。但也有一名77岁的蔡姓老翁，本身因为有失智的情况，受困当晚半夜不小心跌下停车场斜坡受伤，被带下山送往医院，也是唯一的伤者。 TVBS 花莲报道。好，那么其实陆陆续续在太鲁阁还有中横方面的救灾画面都已经随着道路部分抢险抢通都有办法流出向外界来求援了，而各界的善意呢也不断的涌入。今天呢其实就有送水车的司机在送水来支援这个救难的物资的时候，发现有外籍的旅客自行脱困，全身都是灰头土脸疲惫不堪的，他就立刻呢邀请他们上车协助他们下山，展现台湾人互助的精神。花莲7.2强震引发大规模山崩，几秒的时间，山谷就弥漫土黄色沙尘，翠绿的山体瞬间消失。住在花莲三月村的游客用手机拍下山崩当时的画面，巨大的坍方声响仿佛末日来临，大规模的坍方也导致交通中断，游客受困太鲁阁山区。当时就是我刚好在搬水。然后就突然一阵天摇地动啊，然后就拿手机出来看的时候，就发现说没讯号，对，然后开始山体就开始崩落，然后发生一些巨响，然后就很害怕，然后就看到大家住客啊，还有一些员工啊，就往广场那边冲。突如其来的山崩让附近的车辆蒙上厚厚灰尘，受困山上的游客在挡风玻璃写下撑住、加油等字样互相打气。而这名男子本来只是要送水，没想到受困山上一整夜。就是他们还有一些食材，然后就是给大家吃一吃这样，然后就是有的游客选择睡在自己的房间，然后有的游客会害怕，然后就睡在大厅。好在隔天道路可以通行，他利用自己的小货车载外籍游客下山，在天灾发生的时刻做了最好的国民外交。除了自行脱困，花莲、屏东、台东的特搜队也组成了一支12人的搜救小组，沿着沙卡当出发，一边担心上方落石，一边穿越水深极凶的溪流，终于在2个小时后找到受困伤者。这名黄姓妇人住在沙卡当内，强震时遭到落石击中头部，满脸淤青。搜救人员找到她后，将她带到安全的河床，最终在隔天等到直升机将她送医治疗。TVBS 新闻，江宇曼、高志宏、谢文祥、苏凯成 ，SNG 小组花莲报道。还有8名外籍的游客，他们是前往花莲的光荣博物馆参观，不过也是碰到了7.2的强震，当下呢，他们眼见山崩，而且地震的震度非常的强烈，立刻在安全的地方躲避，但没想到地震完之后呢，他们试图想要跟外界联系求救，但却没有了网络，受困在山中过了一夜，全身沾满泥沙。而好险呢，有热心的民众经过，发现他们一身狼狈，立刻邀请他们上车，护送他们下山。当货车出现，终于能松口气。哦，真的是安心了。送水车载的不是水，而是8名外国人，全身覆盖厚厚沙尘，尽管狼狈，终于力竭归来。他们一起的，他们一起，他们 four people。他们来台湾旅游，原本要去光荣博物馆，结果4号早上花莲发生地震，没有网络，整个跟外界断联，只能聚在一起等待救援。还好隔天中午幸运遇到热心民众，被载下山，平安抵达搜救指挥中心。而有其他自驾的外国游客，则是因苏化公路中断，行程大乱。
唯有的方法就是兜下去高雄，再由高雄到產高速公路上台北。我們有民租車和民宿，他都有好幾組人都是這樣，然後已經成功回到台北。昨晚都是在震的，所以我們昨晚都不是睡得很好，就保持是很醒地睡，即是一震我們就很 awake。这一绕就是十小时，只能安慰自己至少平安，因为有两名来自欧洲的登山客几乎是历经生死一瞬间。法国登山客麦克到泰鲁格国家公园的祖伦山践行，拍下地震后道路满地碎石，分不清哪边可以同行。A few seconds later, I just got a rain of rocks and sand on top of me, and I couldn't breathe much. And after a few seconds,It cleared out and I managed to get away from the cliff and I met other people down the path and we stick there for maybe an hour or two until the earthquake calmed down. 好险只有手脚擦伤，同行的荷兰籍游客全身上下也都是沙土，骑车骑得胆战心惊，来台湾玩发生这惊险的插曲，恐怕一辈子都难忘这次的旅行。 TVBS 新闻综合报道。而样式有惊无险的场面，我们带您看到这一次呢，由于花莲的地震震波的影响，特别是在北部地区，像是和平或者是崇礼以及太鲁阁地区受灾情况严重。就有驾驶人呢，刚好当时他也是开车经过苏花公路的崇德路段，碰上了严重山崩，甚至还有其他的驾驶人呢，车尾被巨大的落石砸中，好险人没事。号志刚转绿灯，油门一踩就收到地震警报，哔哔哔响个不停。驾驶和前方车辆越开越觉得不对劲，不止踩了刹车，还赶紧倒车，因为前方巨石砸落。苏花公路大清水隧道口转弯处，石头真砸下来了，但更恐怖的还在后头。深蓝色的轿车车尾硬生生被击中，后方车辆马上倒车，期间不止碎石没停，也跟着另一颗大石就这么擦身而过。画面曝光后，网友看傻，这应该一辈子开车都会有阴影吧？重点是前方轿车驾驶和乘客安全状况还好吗？真的是千钧一发，事后驾驶在现实动态报平安，好险闪过，不过也真的吓到了，石头比人还大，差点就没了。价值约90万的轿车怎么修还得想办法。同样画面吓人，花莲崇的山崩震幕也是看傻。远方山坡大片土石崩落，瞬间尘土飞扬。但更惊险的是，放大看，有辆银色修理车就这么被追着跑，不管逆不逆向了，油门吹到底先逃命再说。是一直到确定安全才敢回转，看看到底经历了多么恐怖的瞬间。哎，直播有看到啊？不止路边民众赶紧拿起手机拍，毕竟这么大的事故就在眼前发生，可真的别再来一次了。TVBS 新闻张明正、张花莲采访报道。而死里逃生真的非常的幸运，但是呢，在灾难过后，很多辛苦的一线工作人员是在危难当中排除任何的障碍，协助大家，希望能够让日常生活早日恢复正常。台铁呢，就是因为苏花公路大清水隧道这个路段路基流失，导致出现了20公尺的缺口，也导致公路跟铁路通通中断。不过今天传出呢，其实台铁的北回线受损的部分，经过16个小时的抢修，周四一早已经全线恢复通车了。而这个过程呢，一线的台铁公务人员真的是太辛苦了，因为他们碰到巨石呢，缺乏了这些重机具的协助，只能同心协力把巨石搬走，或者是重到人力无法负担，也只能用破坏机具碎石，然后靠人力来清运。台铁也是强震受灾户，除了出动碎石机，公务人员也不眠不休换变形轨道和枕木，全是因为大石块掉落。两颗巨石从边坡往下坠，阻挡列车行驶，但台铁员工使尽力气，想用双手移动石头，不管怎么推都没用。落石区域包含汉本到和平间双线、和平到和仁间双线以及和仁到崇德间东线。其实落石到底系统在昨天地震发生的时候已经发挥相当大的功效，在
这个地震发生的时候，我们马上哈立刻就把402次哈挡在河平，没有让它进入落石区哈。这套落石告警系统建置在26处边坡，让 AI 深度学习辨识超过钢轨面的异物，像落石和土石流，一旦侦测到就会通知，让列车以时速30公里慢行或先暂停。这回0403地震时，把泰鲁格号402车次挡在落石区之外。今天早上7点的时候就已经完成了全线的通车，好，那首班车都是如期来发，包含原定的加班车都准时好来发，都准时来发车。好，目前的话营运状况行驶良好。除了有落石，还有轨道错区、电车线掉落、平车油罐倾倒和大理石块掉落等。所幸4月3号2400全线完成抢修，4月4号所有列车正常开行。这回落石告警系统建工，04037.2强震后，让高速行驶的列车停下，避免撞上巨石，阻止更严重伤害。TVBS 新闻和江宏俊采访报道。好，观众朋友们，为您持续来汇诊目前7.2强震花莲目前的受灾情况。太鲁阁的部分路段还在抢通当中，那么呢，在中横呢路段也有许多不通，也有落石的情况。截至目前为止，受难人数呢来到了10人，因为刚刚在小追里步道发现了其中一位罹难者。不过其实根据气象署的观测哦，截至目前为止，余震的幅度正在慢慢的减低，接下来台湾还会发生更大的地震吗？以及未来的趋势，我们现场已经邀请到了我们的专家，前中央气象局地震测报中心的主任郭凯文郭老师。郭老师晚安。各位观众大家晚安。好，郭老师，其实今天呢，这个测报中心给我们的资料是说，30个小时之内呢，这个余震的次数来到376次，目前慢慢趋缓，但这个余震的幅度还是让大家都会觉得这两天头都晕晕的。不过余震的幅度还有次数趋缓之后，我们是不是可以稍微放松一点，不用那么紧张了？对，其实哈，民众也不必那个太过那个恐慌了，因为那个我看这个地震哈，大概就是95%一个正常的序列。那所谓正常的一个地震序列啊，就是主震是最先出现哈，就没有什么太大的前震。好，那个然后那个余震呢，就是慢慢逐步的那个，逐步的那个趋缓。然后我看那个规模6哈的那个余震哈，大概有2个了，一个6.5，一个6.2。然后规模5的哈，我那个早上看的时候，就是规模5以上的总共有19个了，就是说连那个6跟7的。是。所以基本上讲起来，这个地震就像是一个比较正常的一个地震序列，就是主余震序列是，其实地震序列有前震，然后那个主震、余震，这样也是一个正常的序列，但是比较少见，大概只有5%了。就是说，比如说我们台湾那个2022年那个先6.6，后来隔2天跑出一个6.8，或像东日本大地震，那个有一个7.3，就是3月9号，然后3.11的时候是9.0，好，那种就是前震、主震，然后后面是余震，好，这样子的是比较少，就是大概只有5%。那我看起来今天的这个情形哦，就像是一个比较正常，它是比较正常的一个序列了。但是我们大概还要再看个2天了哈，就是说因为东日本大地震给我们的启示就是说，它3月9号，然后到那个要3月11号，那我们至少要隔个2天，是，才能够比较放心一点。对，所以就是我老师过去观察经验的这个数据还有判断哦，从日本3.11的这个大地震在3月9号那个时候曾经先发生一个规模7.3，然后之后呢在3.11才会迎来了更为严重、威力更强大的主震。可是目前今天老师在早上的观测结果应该是95%，它是一个正常的地震序列，主震可能已经发生过了，那现在正在影响到台湾这个震动的幅度都是余震为主，就余震慢慢在趋缓这样子。那么我们同时还想请教的时候，因为其实这一次呢，光是在双北市的很多网友都说相当的有感，那么在中部地区呢，大家都觉得晃得很厉害，但是呢，大家都说桃园是不是老天爷的天选之地，特别耐震？因为很多桃园的网友跟我们互动，他们都说，桃园虽然有感受到震动，但是受灾情况不是特别严重，桃园真的天赋异禀吗？对，桃园有3个优势了，第一个就是说那个
桃园跟台北比的话，那个就跟因为桃园跟台北很近嘛，有人就双北在通勤，有人是住在桃园，但是来台北上班，那他们将来看最后想要说，买房子是在桃园还是在台北？那台北哈，它是在位在一个隐没带的上方，就是我们台北哈，那个像中和，它那个往下大概80公里的地方，就那个菲律宾海板块。所以那个在1909年的时候，那个中和哈，那个地底下发生一个规模7.3的地震，台北哦，台北本就是在中和的正下方，不过比较深呐、啊，有那个其实有80公里的地震，八十公里，所以台北它下面哈是有菲律宾海板块的，那这个菲律宾海板块除了万一它有时候来一个动一下，来一个7.3的那个地震哈、是那。它还会造成那个火山爆发，是，就是这个，但是桃园就没有火山，是那个，台北有大屯，还有那个龟山岛算宜兰了、啊，但是整个就是在那个菲律宾海板块的影响那个上方，这是考虑比较深的、啊，就是地底下那个，几十公里到100多公里，所以桃园的台地的地形呢，它底下没有多一个菲律宾海板块在底下，好、哦。那它那个活动断层也比较少，好，活动断层比较少，然后最后就是它地表的那个地盘，它的那个地盘哈、算是砾石层，那砾石层是事实上是最稳的，是，就是说那个我看很多在新竹或桃园盖房子的哈、他们都不必做连续壁，他们只要打那个钢板桩哈。是，那钢板桩其实要注意有没有漏水的问题了，因为你漏水还是会把砂石带走。没错，好、但是不像那个台北那么大费周章啊、因为台北的土很软。没错、你打钢板桩呢又会渗水，又会什么的那个很多问题。就是、密度不同嘛。对对，它台那个新竹或者是桃园那边那个台地的地方哈，新竹是我是讲那个竹北那一带了，就是竹科那边，它那个很多我看他们在盖那个高楼哈。也是直接打钢板桩就好了，所以有三个优势啊，就是说你地底下没有那个海板块，多一个菲律宾海板块、所以也没有火山，而且它地势比较高，那个也不必担心海啸，那也没有火山，那地震也很少，地震就是别的地方像这次花莲的地震哈，地震波是会传到那个双北，如果传到双北跟传到桃园哈，震动也不一样，因为台北是软弱的土层嘛，它那个盆地会产生那个盆地的那个效应。那它台地哈，它是砾石层，它那个比较坚实的地盘，所以也没有那种软弱地层的那个效应，然后也没有土壤异化的问题。是，所以老师其实刚刚提出了三个点，为什么大家都说，桃园虽然震也震，但相对来说呢，受灾的情况跟其他县市比起来是比较小的。其实三个主要原因，没有菲律宾海板块，然后同时呢，这种活动的断层也比较少。再来呢，就是因为桃园的土质是这种砾石，相对来说呢是比较稳固的。对，其实呢，所以这也告诉大家，老师刚刚讲的这三个主要的这个条件，或许也可以提供给大家作为参考，未来想要定居或者是制裁都是一个很好的考量，对对对，或是防灾的观念。不过我还是还要加一个但书了，是哦，就是这个是我昨天有提到嘛，建筑的功法，不是，就是说那个北科大那个施邦竹教授，他是专门做防灾的，他是台大土木系的博士，然后那个专门研究那个防灾的。那有一次在防灾会议上，他偷偷跟我讲，他说我把我那个3楼的房子卖了，我吓一跳，我说你那里环境很好，那个为什么要卖？他说我的那个1楼哦，那个要做那个店面，把那个下面的墙隔间墙打掉了，都打掉了，就是弄成那个玻璃很光鲜亮丽，就是做成那个商店。那1楼本来就是软角，对，那你桃园虽然它的先天就是我们一个人先天的体质很 好，但是你那个大吃大喝什么那个，就是后天的这个建筑的维护也是很重要的。对对对，你没有，就是没有遵守那些游戏规则，你把那个1楼的那些什么，对，剪力墙啊那些就把它
撬除哦，那个其实还是不能买，危害的。哎、欸，对，这就叫做这个先天很好，但后天不良，也是很 NG 的。谢谢郭老师的提醒。谢谢。我们继续带观众朋友回过头来呢，再来关注我们地震方面的讯息了。其实刚提到桃园的断层带少，所以相对来说呢，在地震发生的时候，或者说先天的条件比较佳，但是呢，其实在东部海域呢，不断的发生了这一些的地震。对于很多的研究者来说呢，这里本来就是板块的隐没处，很容易会发生地震。而且接下来呢，7.2 的强震之后，会不会有可能会触发其他的断层，也会有相关的影响呢？来看专题报道。现在花莲有蛮大灾情，它震度达到400 Gale， 大概就是震度六强左右。理论上来讲，震度五强就会有预期的灾害。东部海域今天上午发生规模7.2地震，临近震央的花莲首当其冲，陆续传出灾情。中研院地科所研究员马国凤指出，百年前在1920年，花莲外海就曾发生规模8的强震，而403强震与琉球海沟有关，能量可能还没完全释放，未来恐怕会有更强的地震发生。琉球海沟的地震前是1920年有到规模8.0，所以这种类型的地震我们大家心里都要有一个防灾上面的准备。那这次地震是比较偏向琉球海沟，但是也它是一个系统，琉球海沟、台东纵谷、中央山脉断层，这整个是一个东部的断层系统，都是会有大的规模地震运震的可能性。气象署地震中心前主任郭凯文就指出，这次强震相当32颗原子弹威力，但这次震央在东部海域，为什么大台北都会区也感受明显？马国凤分析，主要是震波讯号传到台北会有盆地效应，震波聚焦，加上有许多高楼引起建物共振，使得地震来时摇晃大，是相隔25年来仅次于921的大地震。它相对的是比921再小一些，921的能量规模达到7.6 MW， 这颗地震大概是7.4，但以这个规模7.2的地震，它的深度15公里左右，应该不会有海啸的灾害，除非有造成龟山岛的那个岛首可能受到灾害，它如果掉到海里面，它就有可能产生一些海啸波。也有学者示警，403地震恐怕会触动到周边断层，尤其是中央山脉断层系统。这次花东纵谷断层引发的地震与中央山脉断层相邻，地震强度大，能量释放出去，甚至牵动菲律宾海板块与欧亚大陆板块交界处。接下来这一两个月，甚至半年内，要特别注意有余震发生。其实今天早上的地震里面已经有一两颗地震余震啊，是已经在中央山脉断层这边发生，所以我们这次的地震规模到7.2啊，就要特别注意，因为在这个花东这边的来讲，断层系统断层蛮多的，尤其旁边有一条叫中央山脉断层，在西边的那个路上，另外一个在东边的海里面也有很多断层系统在那边，那所以往后这一两个月或是半年内要特别注意会不会有余震的发生。回顾2022年的9·18强震，秀姑峦溪多座桥梁损毁，花莲玉里高寮大桥就承受不住接连强震，整座垮掉。中研院和台湾大学研究团队日前研究发现，9·18强震就是中央山脉断层系统所造成，玉里断层是其中一部分。当地断层带相当复杂，部分中央山脉断层罕见被压在纵谷断层下，让外界误以为是源自于纵谷断层系统的池上断层，但经过分析发现，其实和中央山脉断层系统相关。9·18的事件事实上就地震发生是在这个池上这边啊，那在台湾的东部，事实上我们讲的会有两个断层的系统，我们会称为一个叫中央山脉断层系统，就是说它像这个是东西向的剖面，倾角向西倾斜的，这个就是中央山脉的断层系统。那还有一个是向东倾斜的，这个我们称为是海岸山脉的断层系统。9·18的地震，它就是大概发生在这个位置，大概在纵谷这附近，那它是
这个中央山脉断层为主的错动，918我们可以确定它就是中央山脉断层所引起的地震。中央山脉断层质地硬，长期蓄积能量，台湾发生大规模地震是无法避免，民众居住地要避开断层带，做好减灾应变，才能以备不时之需。 TVBS 新闻黄冠伟、刘彦轩台北采访报道。而地震来临，不晓得您家中的灾损严不严重？近期在网络上出现到最大最多的受灾户，莫过于电视机砸毁的受灾户了。那么呢，很多人主要原因是因为他们电视可能是底座架，是放在电视柜上头，而不是壁挂式的，很容易在摇晃之中就倾倒。而一经一幕毁损之后呢，这一修可能数千到数万块就飞了。而且也有花莲民众呢，已经知道自己住在地震带上，所以呢，早就超前准备了电视的固定带，没想到昨天7.2的强震依旧没有。地震一来，音乐人小兵家里所有物品都在剧烈晃动，眼看75寸的电视荧幕就要往前扑，监视器镜头却先被晃倒。我们75寸的电视直接爆掉，电视砸了。75寸曲面荧幕。灾情不止一家，民众家中的监视器记录地震当下，先是天花板灯罩被震落，接着电视也直接向下一倒，民众自嘲免费升级曲面荧幕。它整个倒下来之后，就是撞到一个角，然后整个变成那个曲面电视。我看到那个摄影机回放，心都凉了，还是要上班。粗估光是电视就损失20000多元。另外还有花莲的民众，即便对地震已经有所准备，使用固定器来固定荧幕，但这次仍然抵挡不了强大的摇晃程度。6年前那次地震之后，家里的那个花莲人都习惯把家里的家具都固定起来，我们固定了6年都没事的荧幕，这次就挣脱开来回收吧。实在无奈要和短短几年寿命的电视说再见，毕竟电器行业者也说，这一晶荧幕一受损，维修费用很可观。这一般面板如果破裂的话，大部分都是占整个机体的70%的价格。如果说本身电视价格比较便宜的话，面板也有可能高过那个电视的一个价格，恐怕直接换新还比较划算。不过专家也建议，要换电视还是以壁挂式比较安全。壁挂的方式的话，就是基本上比较不会去做移动啊，地震来的时候也比较不容易倒。几秒的地震让荧幕大军们灾情频传。4号一早的美式卖场，虽然看电视的人潮不多，但有电器行业者表示，3号一天就接了将近40单，这两天的装修单真的想接也接不完。TVBS 陈佑翔、钟永轩台北采访报道。好，线上许多网友似乎心有戚戚焉哦。孙伦说坏了只能买新的，那 Mandy 林也说电视是不是不要买那么大尺寸，会不会比较安全呢？还有这个 Taiwan and Me， 他说呢，高楼层的家具家电很多都震坏了，确实没错，很多高楼层的住户呢，如果家里头不是装系统柜的话，活动的层柜跟柜子呢，恐怕都在这回的地震当中出现倾倒。不过外界就好奇了，是不是这些活动式的柜子都不能买呢？很多家具 DIY 达人说，其实最主要的原因是你有没有做好相关的固定工作才是关键。柜子前后摇晃不到5秒，应声倒架，接着物品统统被甩出来。3号花莲发生7.2强震，全台有感，活动柜跟组合柜接连被震倒。在花莲一楼住宅矮柜先 hold 不住倒下，一旁的活动柜也剧烈摇晃，就连震度比较小的双北市，还不是没逃走就完了？对啊，死掉，我差点死掉，你不晓得，没死掉，整个脚背都骨折了。回想生死瞬间，依旧是惊魂未定。新北13楼的民宅有柜子倒下压到床，连搬都搬不起来。另外在台北8楼民宅柜子也全倒，连玄关都被堵住。是没有被打到，因为我躲得蛮远的，就是不敢靠近，因为我看到那个柜子里面的东西都在啪啪啪往下掉的时候，我就很害怕柜子会往下倒。艺人曲家瑞也 po 照片说，倒下的是陪伴了50年的柜子。网友秀出房间一片狼藉，柜子半倾斜的模样。有人说朋友被柜子刮伤，不敢再买组装家具，毕竟这些倒下乱砸的柜子都是没固定的活动柜或组合柜，如果选择锁死墙面的系统柜，地震时真的有差。
晃到除湿机到处跑，吊灯大幅度摆荡。十八楼住宅对震度很有感，但因为全是用系统柜，没移位。设计师点出关键在密合度。做顶天立地的时候啊，我们的底板会先上螺丝，然后两侧的话会贴到满，地震又大又没有去支撑的话，倒下来其实蛮危险的。活动柜其实也有加固方法，最直接的用螺丝锁上，或是钉 L 型角铁，同样也稳固。另外还有防震相对差的粘贴固定器。毕竟系统柜价格相对高，专家建议活动柜还是能买，只要做好加固，地震时远离，也能避免柜子倒下伤人。TV 新闻德永智家庭台北曾报道。而再来关注，大家都在检视高楼层的灾情，不论电视或橱柜，但是您想象到得到吗？停车塔其实也出现了灾情，在台北市圆山一处停车塔也不离7.2强震的震动，导致呢有车辆坠落，而这下理赔恐怕会让人头痛，出现问题。这处地下停车场没因为距离地面比较近摇晃程度就降低，天摇地动后不仅告示牌前后一直晃，就连办公室墙壁上的监视器萤幕也左右激烈晃动，管理员立刻逃离现场。而台北市这处社区停车塔更惨，承德路三段的私人停车场白色轿车严重变形，出入口的闸门整片掉落，不过幸好没人受伤。白天重回现场车子还在，碰到连续假期恐怕上班日开始才能排除，但后续车损得看社区有没有投保，或者车主的车体险地震是否赔偿。一般来说，车辆停入立体停车场就像搭电梯一样，到达指定的位置后板层再整个移动。汽车停在两边，虽然建筑物都有一定的耐震能力，但万一地震太大，设备毁损，车辆还是有可能像柜子上摆着的饰品一样从高处坠落。那个它就是上去之后它就会扣住。对。实际来到台北市港埠立体停车场，管理员说车停楼板后不会晃动，就是靠这个固定设备，而他们的6座机械塔每个月都要轮流保养。其实台北市管理的停车塔投保的公共责任险有包含地震造成的车损，而且每个意外保障更高达400万。其他业者坦言，一般停车场投保的公共责任险几乎没看过天灾也可以赔，车主在外停车就怕碰到这种地震意外，自己的车体保险单内容还是得仔细看清楚。第一备选高子瑶、张正安、韩尚伦特别报道。而地震的受灾户还有您家的祖先吗？今天在花莲吉安乡是逢清明祭祖，但是要找到阿公跟阿嬷的骨灰恐怕是有很大的困难了。因为强烈的摇晃之下呢，很多骨灰坛都从塔位坠落，导致先人的骨灰通通都混在一起了，这到底要如何分辨呢？而现在呢，管理单位他们只能说，接下来他们考虑让家属先行登记，那看大家是否同意处理，来统一的管理安葬。我是无拢动，是我的骨也拢无动，但是有零星有几个骨也拢出去。家属着急想问纳古塔内到底状况如何？花莲7.2强震让吉安乡这处纳古塔园区变成惨样。多个骨灰坛掉落地面破碎，不同家祖先骨灰撒一地混一起，纳古塔内一片狼藉，地面还出现巨大裂缝，塔外拉起黄色封锁线，家属暂时无法进入。四号这天是清明节，根本无法扫墓。本来是弟弟他们要从台北回来，但是因为刚好碰到地震，断了，对，所以没办法。但大姐所以他们很担心，我就先过来，尊重他们这边的方式啊，因为我想这个也是天灾改变的，对，这个也很难避免，然后就看他们怎么做，然后需要我们家属要怎么配合，我们就怎么配合这样。目前移亲法师完成安灵仪式，强震让近300个塔位受损，至于这些毁损的骨灰坛，园方初步规划合葬立碑。所以我们要跟你们讨论说要怎么处理，是要比如说用环保葬，就直葬嘛，因为可能都懒惰会，也分不出你跟我。啊，有的民众有其他的想法，我们就看民众的想法是怎么样。后续有家属需要立神主牌的，我们也可以在慈云山提供神主牌来作为安放，永久的来做追思。清明祭祖行程因为强震，家属焦急又无奈。TVBS 新闻高志宏、刘玉俊、李宗泽花莲采访报道。
TVBS 新闻直播回到 YouTube 频道了，提醒您每周一到周五的晚间7点到9点，由新化主播为各位新闻划重点，记得一定要来参加直播。